朋友们好，这是广东河源的粉丝寄过来的东城18伏电池。这个电池呢，可以亮4个电。我们测试一下原装的电锤。好，不能启动。好，现在不亮灯了。拔下来按呢，又可以亮4个电。插上充电器，我们测试充电。哎，红绿灯交替闪烁。现在充电器已经是保护了。我们现在呢，打开检查，直接拆。使用万用表测量5组电芯的电压，第一组 3.350， 第二组 0.376， 那么第二组它是没有电的啊。第三组 3.328， 第四组 3.457， 第五组 3.448。那么这个电池呢，它就是第二组有故障，然后呢，剩余的4组都是有电压，但是存在一点点压差。那么这个电池的维修呢，我们就是把第二组电芯更换掉。我们现在开始拆除，所有的电芯呢已经拆除，然后坏的2颗已经拿走了。我们现在把这剩余的8颗电芯呢上仪器测量它的容量内阻，然后根据它们的容量内阻匹配2颗一致的电芯，然后呢再重新安装。这8颗电芯的容量我们已经测量完成，我们看一下数据，容量是在1600多到1800之间，内阻都是在17到19之间。那么这个容量一致性不是太好啊，最低的是1665，最高的是1816。那么这个容量差呢就已经有差不多150毫安时。那么我们之前检测电压的时候呢，是发现好的4组它的电压一致性也不是太好，那么这个容量的不一致就是它的原因。我们匹配2颗容量在1700多毫安时，内阻在18左右的电芯，然后呢把这10颗电芯重新排列顺序，再重新安装回去就可以了。这个步骤就叫做分容配组，是锂电池维修当中呢最重要的一个环节。好的，朋友们，这8颗电芯是原装电芯，这2颗呢是我们匹配的，容量一颗是1753，另外一颗是1721，容量是能够匹配上。然后我们现在复测一下内阻，我们匹配的这2颗内阻是16，这颗是18，那么我们原来的电芯的内阻呢 17.7、17.5，那么它的内阻是接近的，可以匹配在一起。那么我们现在呢，就用这2颗电芯来替换。这个步骤就是锂电池更换电芯当中非常非常关键的一步，可以说是最关键的一步，叫做分容配组。如果我们没有测量容量，没有测量内阻，而是随便拿2颗电芯来更换，或者说拿2颗全新的来更换，一样是用不住的。不是新电芯就好，而是一定要合适，要容量内阻匹配，才可以长长久久的使用。我们现在呢，把所有的电芯按照从大到小的顺序排列。然后现在安装是非常有讲究的我们要从一大一小这2颗做一组，这2颗做一组，这2颗做一组，这2颗做一组。那么这里现在5组电芯这样排列之后呢，它的5组电芯的容量差才会是比较小的。我们现在把电芯装入支架，看好正负极，一正一负的安装。好，检查一下正负极有没有错，这个支架上面全部都是有正负极标识的，只要没有错，我们就可以开始焊接了。这个是原款的连接片。好的，朋友们，焊接完成，可以看一下我们的焊接效果和原装的几乎是没有什么区别。我们这个维修呢是还原原厂的维修，不仅是性能，连外观都是一样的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安装保护板，保护板已经提前清理干净了，我们直接安装。好，按下电量指示灯，点亮3颗电，这个是正常的。使用原装充电器测试充电。好，正常充电没有问题。使用原装电锤测试放电，没有问题。接下来我们使用电烙铁把连接点加固，贴上绝缘贴纸，装上外壳。好的，朋友们，这样一个电池呢，我们就已经维修完成。感谢大家观看，感谢河源粉丝的支持。